那眼前这一台电视呢是2008年买的哈，到目前已经有14年之久了。好，那它基本上没有上网功能。那如果说你想在房间呢躺着舒适的看一些 YouTube 的影片的话，那有什么方法可以来解决呢？那今天优比爸就来跟大家介绍一下这个方法。好，那在上个影片中我有介绍如何用 Chrome OS Flash 这个软体，免费软体来将你的旧的电脑升级。那升级之后呢，你可以看一下，这边它的 icon 里面就有一个 YouTube， 眼前这一条呢，就是我从之前 PS3 没有在用的机台拆下来的HDMI 的线。那接下来我就把它接到电视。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一台电视是否有 HDMI 的接头。好，那你可以看一下前方有一个 HDMI 硬3的接口，那我们就把它插进去就好了。那右手边是我们第4台的遥控器，那左手边呢就是我们原本电视 LG 的遥控器。接下来我们拿起遥控器来调整讯号来源，那在这边就是输入，好，那我们调到 HDMI 3这里，那就可以看到我们电视就投影出电脑的萤幕了。好，那接下来呢，我们呢可以把这个笔电的萤幕关掉，关起来。那你可以看一下这个电脑萤幕还是存在的。好，那这边呢，当然你可以准备一个无线的一组的这个键盘跟滑鼠的，然后这样子以便于你在远方做控制。当然你也可以把它当做一台电脑来使用。好，那现在我们就来尝试看看播 YouTube。好的，那我们现在已经进到 YouTube 画面了哈。那当然你要在这边先设好你的这个网路嘛。那我现在已经调到一个Jazz 音乐的频道了。那你也可以在房间听音乐，那当然可以放全萤幕啊，大概这样。这是星巴克音乐啊，那基本上你就躺着控制你这只滑鼠即可，那就是把旧物拿出来接一接使用就可以了。好，以上就是今天跟大家介绍影片，希望大家如果家里不想再新增设备的话，那就把旧的设备拿出来用一用吧。好，达到小资的功能，谢谢，拜拜。